大家好，刚刚在微信上、QQ 上，很多网友问我，你明天要组织维权活动了？我一脸懵逼，都不知道怎么回事儿。然后上网上搜了一搜，首先呢，在油管上有一个叫做“强国反贼”的，他在社区当中写了一个非常非常长的文案，非常有模有样的啊，还有这个什么具体的计划等等，非常的荒唐。这个和我本人无关，我本人也没有组织过这些事情，而且。我还翻了一下这个强国反贼呀，之前录过一期关于我的视频，对吧？把我的身份证啊、身份证号啊，还有我的其他的一些社交方式啊、社交媒体呀、等等，都给公布了出来，其实是严重的泄露了我本人的隐私，对吧？你像这个强国反贼啊，还天天又讲什么自由啊、民主啊，但是却搞这种下作的手段啊，用这些非常龌龊的手段，对吧？编造谣言，而且。泄露别人的个人隐私等等，其实这都是违法的。他不管是在国内或者是在国外，你不管是哪个国家，对吧？你泄露别人的身份证号啊、身份证照片啊，包括你的手机号等等一大堆的联系方式，这本身都是违法的啊。事实上，对吧？以前说过啊，身份证号被泄露已经很早很早的事情了。我可以简单读一下啊，他说郑国成发起维权抗议活动通知。请转发声援，时间地点呢是2021年4月1日8点半，在什么亚太大街多少多少号啊？又是在林业厅，又是在哪里的？还说本频道小编一周前有幸受邀参与维权活动的现场报道，那么目前呢已在长春朋友家住下，下面与举办方称呼郑国成，简单介绍活动日程和个人准备。这个强国反贼，你这个频道的小编，我不知道你在长春哪里啊？如果你在长春什么地方，请你告诉我。我觉得这是行走的50万呢。活动日程呢？4月20日啊，在我们村口集合，客车准时出发，然后是4点25分检查手机关机状态，发放一次性手机；4点40分上高速发放早餐；5点提前。学习过的乘客将在车上教授大家如何使用番茄软件和安全通信软件，叫做 SESSION。然后8点半，对吧？又到哪儿到哪儿，如何如何的，后面我就不说了。那么活动的准备呢？活动举办方购置了6、7套一次性手机和黑卡，禁止在活动结束前开机个人通讯设备，以免大数据监控追踪暴露行踪和被清算。举办方已经在。与几位外媒记者取得联系，并准备了油管直播，确保珍贵影像第一时间展示给广大群众和国际社会。但欢迎使用个人的相机记录，每个分队负责人会与调度员、观察员保持安全，及时的通讯。抗议过程当中，请勿离开自己负责人的视线，请自备口罩、面罩、墨镜以及穿着低调的服装，做好防疫，并预防可能的清算。举办方提供免费的午餐、早餐、瓶装矿泉水、晚餐，无需自带餐食。若偏离计划，集体返程交通和晚餐可能会取消，请提前自备至少200元现金用于回程。买车票可能需要身份证，尽量避免和路上餐食。在车站应当注意安全，避免盘查，请提前在纸板 T 恤条幅上写下您的不满诉求，可适当抨击啊当地官员懒政。但不要出现什么反党反华字样，避免与警方发生冲突。举办方已经提前实地测算宽城公安分局的出警速度等等一大堆啊！哎呀，这帮人很有计划呀，这个计划的有条不紊的，不知道现实里是不是这么操作的啊？我一看搞得还很周密，对吧？各种计划呀也非常的详尽，非常的完备，但是非常的荒诞，也非常的荒唐。那事实上。上 Telegram 呢，也搜了一下，有一些 Telegram 的群也在转发这些东西。至于最早是从哪里出来的，我不是很清楚啊。如果清楚的，可以评论说一下，告诉我一下。我看到的呢，就是强国反贼的社区，然后在 Telegram 呢也看到了一些。这个非常荒唐啊，也非常的荒诞。当然，明天是4月1号，也是愚人节，可能和愚人节有关吧。这帮人啊。对吧？过后可能会说啊，愚人节开的一个玩笑，但是玩笑并不是这么开的啊。当然，对吧？既然都叫强国反贼了，那显然也是反贼。既然是反贼的话，很多时候就是赤裸裸的，对吧？彼此之间啊是敌对的状态。
敌对的状态呢，自然就会用很多的黑手段搞你的，而且上面其实留了手机号，也留了我的手机号，留了我两个手机号啊。这两个手机号呢，说实话也没什么可保密的了，早就被公开过好久了，而且，最早吧，对吧？从去年年底啊，就接到一些骚扰电话，不太多啊。当然，在今年2月份开始呢，就多了很多啊，特别多。最近其实反而少了，可能和我大量的拉黑呀、啊。而且不接呢，有一定的关系吧。最后吧，就还是要说明啊，这个事情我也没有发迹，我也没有这个组织等等啊，和我本人是没有关系的。我最开始看到朋友吧，在微信上跟我说，哎呀，我觉得比较荒诞啊，也佩服这些人的想象力，但是同时呢，也见识了这些人的手段。这些人的手段呀，是非常多的啊，非常丰富的。见识最多呢，其实从2月份或者2月底左右就开始陆续的见识了啊，主要还是对吧，你的身份证啊、手机号啊，各种的个人的这个社交媒体账号啊，其实包括我弟弟等等我一些家人的这些账号啊，都陆续被公开啊，从2月底就开始都公开，然后包括骚扰家人啊等等，你像我妈的手机是老年机好办，就那么几个联系人设置所有的。联系人不接就行了，对吧？但你像我弟弟他们这些，哎呀，因为，对吧？哎呀，不是很好弄啊。当然，我也告诉他，就是都不接就可以了，好，就不要理他。好，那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录完了吧，就是说一下这个事情啊。喜欢的请订阅一下。